张老师，您曾经说过，说朝鲜在特朗普上台之后一定会搞事情，好像现在就开始搞事情了。是这样，就是说，中国周边呢有三个威胁区，一个是南海，一个是台海啊，还有一个是朝鲜。我一直认为朝鲜的威胁性是最大的，因为另外两个威胁呢是中国可以左右。对，我们可以主动嘛，那个也不你在美后。国到南海来呢，南海我们在掌控中，台海我们基本上也能掌控。这个朝鲜半岛呢，因为错综复杂。啊，这个朝鲜呢，这个问题，美国、韩国，他总认为，朝鲜这么折腾，你中国敲打敲打，说两句话，他就听你的了。朝鲜是一个独立国家，有着自己的独立的主权，那我们说他听吗？啊，那不会听的，对不对？他不会听的。那朝鲜呢，就一直是这样，就是你越不让我干什么，我就越干什么，我干了怎么着？啊，你不让发展核试验，那么我就搞核试验。核试验完了以后，你们制裁，你们制裁以后，我顶多过2年苦日子，我又过去了，你们又忘了这个事儿了。我再再核搞，试验，搞了5次核试验，都是这样的一种循环。说导弹试验，朝鲜加入了两个非常重要的国际条约，就是海上航行的安全呀等等这些。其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你发导弹的时候往海上，你要告诉一下情报，别的国家，就是你们家是个住一个高楼大厦，这就是一条马路，每天车水马龙这么多，你往下扔瓶子罐子的时候呢，你要喊一嗓跟那个交警说一下，或者圈起来啊，你这个高空坠物啊。想扔就扔，一个大马路上想扔就扔，这厉害，这从来发导弹不跟别人说，这他还是有一个道德品质的问题。你是公共场合，往公海发导弹，想发就发，啊，就是这是个问题。那么联合国呢，不断地制裁他自己肆意妄为，就是使劲发。那么今年这一次的话呢，是。有点什么玩大了呢？就是以前他发那个导弹呢，要么就是短程的，啊，这个要么就是液体的，这两种都不足以对别的国家构成大的威胁，因为液体的导弹它就是这个地方好定位，那短程的导弹呢，它打威不了胁多远，小一点，哎，威力小一点。今年搞的这个呢，是一个固体火箭，是北极星一改装的。北极星一是怎么回事呢？就拿那个潜艇，常规潜艇，2000多吨的那个不到3000吨的那个常规潜艇，中间有一个指挥台桅壳，就高起来一大块儿。他把那个指挥台桅壳中间呢，就放了2枚导弹，改装了两枚导弹，在海上试验成功了。就这个事情，因为我在潜艇待过，我说这个没什么太大意思。他既然试验成功了，他不可能在水下几十米发射。对啊，它发射出来成功了以后，并不证明这个将来就它能战斗造出力，核潜艇对。来，而且在核潜艇就能发射。朝鲜哪有那个技术啊？没想到呢，他把这个固体火箭在潜艇上发射的这个技术呢，他放在陆地上来试验。移植到轮式这车上次北极星二呢，居然还发射成功了，放在履带车上，履带车。放在履带底盘的车上，还发射成功了。所以这是一个很厉害的事情，啊。这个在技术上，它解决了很多。原来一级助推器点火以后呢，二级助推器点不着，它就掉下来了。这次还成功了，成功了以后呢，就是看特朗普采取一个什么办法。3月初呢，这个美韩就要进行例行的关键决心演习。这个关键决心演习是可以看一下，美国现在，卡尔文森他来号。了，卡尔文森号到南海，他是到南海是虚晃一枪，他核心的目标还是到朝鲜半岛来。联合演那习，卡尔文森要到这儿来，然后这个 B-2 战略轰炸机也到关岛了，这个 F-22 也到了朝鲜了。像 B-2、F-22 这种飞机在朝鲜上空飞，朝鲜是雷达一点看不到的。那就是说，美国要打算灭朝鲜这些个什么核导弹和什么什么不容易，这个基地，那分分钟的事儿
啊，所以就看美国下一步怎么办。致军武大本营的诸位看官，有没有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号呢？打开微信搜索军武大本营，点击关注即可加入由局座坐镇环环作陪的军武大本营。如下福利在这里排队恭候：一、独享的精彩片段，每周面见局座短短30分钟，岂能过瘾？每期节目播出后都将在微信公众号独家放送粉丝专属的精彩内容，局座的惊世妙语，达人们的盖世武功，你都不会错过。二、军武商城优选潮品，微信号里直通的军武商城库存大量局座和小伙伴们优选的奇妙商品，我们有粉丝专享的特价恭候。三、福利多多的线上活动，每周大本营的有奖活动都将海量派发各种神奇周边给到大本营里的小伙伴。想倾听更多局座的肺腑之言，想收看俄罗斯美女环环的日常靓照，想了解还有哪些神奇达人即将现身，关注军武大本营官方微信公众号，我们都将第一时间送达消息，即刻关注还有福利等待大家。军武大本营邀您一起感受不一样的军事文化。